到目前为止，全国呢已经有346支的医疗队抵达武汉和湖北，与当地的医务人员一起并肩作战。在 4.2 万的医务人员当中，女性的医务人员有 2.8 万，占到了整个医务人员医疗队的1/3。应当说，巾帼不让须眉，他们在患者的救治当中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特别是以李兰娟院士、乔杰院士为代表的一大批优秀女性工作者，他们呢，应该说啊，既有啊这个既精于医术，又心怀大爱，他们用实际行动展示了救死扶伤啊人心人术的啊这样一个崇高的精神，是我们这个时代啊应该说最可爱的人。